收他了120块钱，说多不多，说少不少。主家说这台空调已经用了20多年了，前2天突然之间不制冷了，他自己经过检查的话是外接接口的话漏血肿，让我过来把那个接口处理一下就 OK 了。老铁们看一下，直接吹开了，拆下来看一看。下面这个棚子的话呢，主家说不能踩踩了掉东西下去打烂的话，赔人家几千块、几万块都有可能的，不让下去。我们就在阳台这里操作一下，藤管拉直看一下具体是怎么回事。切掉重新打喇叭口，其实也可以一样的这个环节的话绝对少不了的，这就 OK 了。老铁们看一下，我这里一放的话，自然滑下去，很自然的。我们藤拉子的话上好上紧，这个一定要上紧。有的老铁说，豆哥，你完全是套路，打个喇叭口的话搞的电动的。我平时的话，我都是见以前戳2下都 OK 了。你说的呢也没错，我也承认，我也搞过，也没问题。但是它这个的话，0.8毫米厚的藤管，你来搞这么厚的话，你的见以前根本都搞不动的。所以说要分什么情况。尤其这个小管的话，上了螺丝的话，一定要注意力度，要不然很容易上滑丝的。它还有一点压力，我们利用它的压力试一下。刚才的话只有6公斤压力根本都试不出来，但是呢，大概看是不漏。常规的话呢，就是再加点压再试漏。但是主家说为了节省成本，我们的话现在直接抽真空，这个吸力的话很洗手的，还是 OK 的，咕咕噜噜的响，这证明的话现在是一个最高最大状态的气往外面抽，像我们老家喂的猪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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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吃猪食一样那种声音，是不是？咕噜咕噜的响，它现在很大气量往外面抽，抽到最后的话呢，它就会基本上没有声音了。现在已经抽了30分钟，半个小时了。关表，关真空泵。那么我们现在开始加血种。那么有的老铁说，豆哥，你怎么拿一大一小我告诉你，这个也是 R22血种，这个也是 R22血种。那么为什么这样呢？是这样的，主家的话他自己家里有血种，自备材料，这本身这个是我带了的，但是呢，主家说要用他自己的，因为他这个在外国买的，质量比较好。所以说呢，不相信我这个产品，这是其一。还有一个的话呢，就是说用他的呢，我只能收一个只能收个人工费。如果用我的呢，我肯定就是说把人工费和这个血种的利润加进去，可能有这个情况。这个阀都是他自己备好的。那么各位老铁们，你们如果在外面遇到这种情况，主家自备材料，这个活你们愿不愿意干呢？包括这个压力表，压力表的话我自己也带了。我来的话，它就已经接好了，啥都有，只是用了我的一个打喇叭口的工具，还有一个真空泵。现在的话，我们这一段管的话已经充满了血种，排到这里了。这边的话处于一个真空状态。现在我们开阀，看一下压力表，老铁们看一下。现在的话我就没有开机，像这样空加一下。加好以后的话，等一下的话加不进去了，再开机。你看，瞬间就加完了，没有了。真的是没有了。现在这一瓶的话是没有浪费，全部加进去了。那么呢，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收费。他说用他的血种，结果他的血种也不够。现在的话，空调已经开机了，压缩机也启动了，制冷压力只有零上，零压高一点点。刚刚加了一瓶血种是500克，纯豆是3个9。机子上标的是580克。老铁们看下这个小管是发白的，大管的话也不良。小管发白肯定是制冷剂不够的表现。那么很多老铁说了，豆哥，我这空调的话用580克血种，我这一瓶就500克加进去了，应该也差不多了，怎么才零压呢？制冷剂才0个压呢？小管的发白怎么还差这么多呢？其实我给老铁们在这里说个老结底的话，现在什么东西无处没有套路如果说它真正的有500克。加进去它不是这样的，绝对不会说是零压发白这么厉害，肯定是能用的。我跟你说个实在话，这个上面写的是580克，最多的话有300克就不错了。刚才那一瓶的话，完全加进去了，一点都没有浪费如果说按它这样的话，它还要一瓶你不要看上机子上标的多少克，我加多少克对不上的。再开始加血种制冷剂阀门一打开，我们现在观察一下这个小管。它瞬间就可以化霜
啊，老铁们看一下，慢慢就在变化，慢慢就在变，很快就化了。啊，老铁们看一下，啊，已经化完。啊，就是这么神奇，就是这么奇怪，5秒钟不到就化完了，关掉，关掉。现在有4个到1公斤压力。啊，现在的制冷剂压力呢达到4公斤压力。啊，小管的话也化霜了。啊，就是这么神奇。啊，加气筒的话就是这么简单。现在的话就 OK 了。啊，制冷剂压力是4.5公斤。啊，老铁们看一下，4.5公斤。啊，4.5公斤也是一个标准的压力。3个头帽装起来。一个下管。装好以后，啊，我们去内机那里测一下温度，测好风速以后，最后空调关掉，让它出一个最高压，再来测它漏不漏。制冷效果的话还是非常的好，出风口的话达到18度，房间温度28度，已经20多年了，啊，还是可以的。啊，下来的环节的话，我们就关空调，啊，空调关掉，让它压力平衡以后，外机处于一个高压状态，我们来测一下我们的接口漏不漏，就 OK 了。泡沫水试下漏不漏。啊，现在大小管的话都没有看到漏。各位老铁们，你们也帮忙见证一下看看。啊，有些的话豆哥看不清楚。啊，后来我们今天过来做的是啊，也就是打这个喇叭口，重新扩这个喇叭口。啊，这是其一。啊，其二就是主家自己的一瓶血种全部加完，加完以后又不够，啊，又用我们自己的血种补进去。这个你说算成本的话也不好算，算费用的话也不好算。但是还有一点，主家的话是坚决不出镜。啊，其实的话我这边收费的话收他了120块钱。啊，说多不多，说少不少。老铁们，你们认为这个收费合理吗？啊，今天的话到此结束，谢谢各位老铁们。